一把网拖网啊，这个网为什么难撒哈、啊？因为这个网在撒的时候呢，首先你要明白一点的哈，不仅是结网、理网啊，理网、结网要到位，还有一个就是呢，在这个倒网的时候，一定要用一手腕啊和虎口来发力，不是说整个臂膀在什么怎么样用力啊，越是用整个臂膀用力，你撒网的越难撒，一定要把这个手腕力量啊，把它转起来，运动起来啊。这样子呢，撒网才比较方便一点。我下面呢，就看一下视频。那我得卡在这儿。不是这样，这不揪球那天，我后来就横的，一股干一股压满身，就横那个一个合作没，我一肩膀打的。赶紧问他。不知道那天哪来的，我跑来看的。十几网啊？你看呢？十几网啊？我说啊，你十好几盒啊？我们放在前轮走上的。网十好几盒，你这边来拿起两个都准备抽。你脱网时候手法不得。就后来就放。取下以后，就手这样张开，看到吗？往往去转，稍微缩缩，你骨壳啊说脱不下的，这样的压都安个上头，看到没？摆安上高中啊，那这样安个上，然后这样去提起来。你脱了网是这样的，当网啊就当就散了。还有一个就是当网时候，往后当，要那个手往后不后发的，当让它走，然后呢，往你照就照前面不，照那边看不见后面，看不见左边。那个往前推的时候，那。我带着他走拐弯，就往这个荡网的时候哈、啊，往前推，往后走的时候呢，手腕啊，利用这个网往后走的惯性，往后提拉，发力，然后呢，协助把这网口翻转过来。记住，一定要用手腕这边用力啊，不是整个臂膀，手腕用力，虎口发力，控制网的走向。左手只是配合，很多朋友啊，他以为左手呢。能把这网怎么怎么地啊？其实还是用虎口发力控制走向。你那个拖这样的多好啊！你左啊往三的，他的手也要不回来，他也是踢左。你手着拖之后，跟着往，手张开拖，再张开拖，跟着往直不提放个中间，低杠啊，跟头杠啊，都完头无所谓。往的直不提一定要在这个。你这个你这样拖不得啊，勾了快过来。这个拖那拿下可说的这样拿。来。这样带的。带回回呀。后边手上就往手上抓着不得前面就张开了。就往拿起来以后。回到这样拖手里头。你要看到没后头就往不能塞前面往对然后不行然后贼没有劲的你要往中你要躺手的没有劲贼有劲的是大拇指伸伸是贼有劲的这样拖手就往不上你差一点我差一点不管用不管用好吗这样掐过去也没了给他掐死个人手着往下拖拖个那个锥子上了这样拖个锥子上了这样拖一点不对，当时就紧是用这个，有时候就是手往那后口用上紧，就是紧，当这样紧就给套了。这个